我较早较常看到的是即款的。是。嘿，这四个这番仔花，拢是伫个咱在地遮生产的吗？对，就是伫个台花。台花。这四个有啥物无共款吗？阮是听阮较早迄个厂长讲的吼，伊讲吼，若是台中以北的吼，因来订番仔花吼，拢是爱订迄个高头牌。若是台中吼以南的吼，因来订番仔花拢指定讲要爱迄个高飘的这种，高鲜的。高鲜的。遮阁有这呢，这较早百货公司做咧广告的是无？这广告对哈，就是讲吼周年庆啊，是讲吼办啥物活动的时阵，伊就做这来送互伊的客户嘿。是，这就是咱咧讲的特制版、客制化的都对啊。讲到这广告吼，迄句广告有够厉害吼，你看，你看伊这做的吼，这佫无共款的层次哦，你看。这柜五花十色，搁有迄立体的是无？哦，敢是我目睭花歹去？毋是吼，毋是，伊的设计就是安尼吗？对啊，真正是够水的呢，真够水吼。